美国一名女子雇佣杀手杀害自己的丈夫，但是呢，让她没有想到的是，女子雇佣的杀手实际上是一名卧底警察啊！所有人呢都在陪她演一场戏而已。更要命的是，这一切都被拍成了一档真人秀节目，还上了电视。这名女子啊，这一下出名了，成为了全国的笑话。大家好，我是海岩，今天我们来讲美国钓鱼执法杀夫案。案件呢发生在美国佛罗里达州伯因顿海滩，故事的男主角叫做迈克尔，案发时39岁啊，之前因为股票诈骗入狱啊，坐了2年牢之后呢，假释出狱，目前处于缓刑期。在缓刑期内呢，一旦他触犯法律，他就会马上被关回监狱，而且呢，在缓刑期之内呢，他需要定时的到缓刑官那里打卡。迈克尔决定痛改前非，远离之前的狐朋狗友努力工作赚钱。他还创办了一家房地产中介，而且呢，还买了属于自己的房子，在当地呢也算是有钱人了。就在这一切即将步入正轨的时候呢，他遇见了一个女人，那就是达利亚。迈克尔对达利亚是属于一见钟情啊，他被这个女人迷的是神魂颠倒，甚至放弃了陪自己打拼7年的妻子离婚仅仅5天就和达利亚结婚了。但自从和这个女人结婚之后家里总是大小事不断，结婚没几个月，这就出大事了。2009年的8月5日早上，达利亚像往常一样去健身房里健身，突然呢，她的手机响了，对方自称是警察。警察告诉达利亚，她的丈夫在家里出事了，需要她马上回家。不久之后呢，达利亚赶到了家的附近她身上还穿着运动的衣服四周停满了警车，房门也被封条给封了。达利亚快步地冲到警察跟前去询问情况，脸上满是惊恐。一名警察扶着达利亚的肩膀，刚刚呢提到了她的丈夫的名字，达利亚就放声大哭呀。I can't. Go with these detectives. If you want to help your husband, okay? If you want to help your husband, you need to go. 达利亚哭的是几乎站立不稳恳求警方让她见丈夫最后一面。警方以保护现场为理由拒绝了，并且呢建议她前往警局协助调查。警察说在现场逮捕了一名嫌疑人，需要她去指认。在警车上呢，达利亚哭的是上气不接下气。到了警局之后，她被带进了一间审讯室。在审讯室当中呢，达利亚说了丈夫之前股票诈骗的事情因此呢得罪了很多人。她的意思是说，丈夫很可能是那些仇人给干掉的。警察呢也非常耐心的听她在那里胡说，然后呢警察就出去了。达利亚一个人在房间里抽泣到这里为止呢，她的表演可以说是影后级的。过了一会儿，警察回到了审讯室。警察说，游戏结束了，Game over下面呢，我们该认真的谈一些正事了。Now you know that I advised you of your rights, right? Yes. Okay. The game's over with. Okay. There's no more games with you and I. Now we're going to get down to serious business. 达利亚这时有点懵随后呢，警察让搭档带来了一名男子，询问达利亚问他你认识这个人吗？达利亚这时也不哭了，他说自己并不认识这名男子。这时呢，警察就摊牌了。警察说，我们已经掌握了足够的证据，你才是幕后的凶手。然后呢，给达利亚戴上了手铐。就在此时呢，戏剧性的事情发生了。她的丈夫完好的站在审讯室的门口，而且呢，脸上带着嘲讽和看透一切的表情。这时，达利亚的表演又开始了。Oh my God! Here's alive. Come here, please. Come here. Mike, come here. Come here, please. Come here. Can't fix it. Why not? I didn't do anything I to heard you. you. Mike, come here, please. Come here. 她冲着丈夫呼喊着：“宝贝儿，快过来，到这里来！”但是呢，丈夫依然是站在那里，冷冷地看着她。然后呢，警察告诉达利亚真相那名让她指认的嫌疑人也就是达利亚雇佣的杀手，而这名杀手的真实身份是一名卧底警察。那么警察是怎样提前知道达利亚要谋害自己的丈夫呢？这一切还得从5天之前说起。2009年7月31日，一名男子到警局报案，他的名字叫做穆罕默德·哈里德。他说他的前女友叫达利亚。有一天呢，达利亚找到他，说自己的丈夫经常对她家暴，她实在受不了了，所以呢，委托她去干掉现任的丈夫。希哈德心里想我只是想和你睡一觉，你却想让我杀人，是你疯了还是我疯了？希哈德呢就搪塞了过去，没有同意，但是呢也没有拒绝。
事后呢，希哈德怕真的要闹出人命，于是呢就到警局报警。巧合的是呢，这时有一档美国的真人秀节目叫《警探》，正在和警局合作拍一个节目。节目的内容呢，就是拍摄警局真实办案的过程，这不就巧合了吗？警局和真人秀的导演一拍即合，决定全程拍摄这个案子。如果达利亚真的要杀害丈夫，那就顺势拍下来这些证据逮捕对方。最终，警局选出了一名警员，叫做维迪让他来扮演卧底杀手，并且说服报警人希哈德来配合警方，给达利亚设一个局一场现实当中的钓鱼执法就拉开了帷幕。警方让希哈德告诉达利亚，他已经找到了一位职业杀手，安排他们在某个停车场里见面详谈。当然了这位杀手实际上就是警方的卧底警察。警方呢在他的车上安装了隐蔽的摄像头，准备记录下整个的对话过程。等到见面的那一天呢，达利亚妆容精致穿着蓝色的裙子就出现了，坐进了杀手的副驾驶位。一上车，达利亚就非常兴奋地告诉杀手自己什么的计划她还详述地描述了丈夫的生活习惯每天早上起床之后出门遛狗，背部刚做完手术，行动不便，甚至呢还提供了家里的安保系统信息，并且还建议什么时候动手，动手之后呢把现场伪装成入室的抢劫的样子等等等等最后呢，杀手再次警告他，或者说呢再给他一次机会。杀手说现在你下车之后，这个计划就开始了，就再也回不了头了。杀手还没有说完话，达利亚就毫不犹豫地说，我5000%的肯定确定要干掉丈夫，我绝不后悔。There's no changing. No, there's no like determined already. I'm positive, like 5,000% sure. Like. 话都说到这儿了，那就没办法了，只要你舍得死，我就舍得埋。双方最后确定了在2009年8月5日早上动手。那时呢，达利亚在健身房，那样他就有了不在场的证据。达利亚支付了$1200的定金，并且答应事成之后呢，支付总额是$7000，并且给杀手了一张丈夫的照片交易达成后，达利亚下车离开，脸上自信满满的表情让达利亚没有想到的是，警方早就联系了她的丈夫迈克尔。2009年8月5日早晨，达利亚像往常一样前往健身房，留下丈夫迈克尔一个人在家。他刚刚离开，警方呢立刻接走了迈克尔，并且呢迅速的在他家里布置一个假的谋杀现场，警车、封锁线、法医人员全部就位，一切呢就像真正的犯罪现场一样的专业。所有人呢都开始了自己的表演。当达利亚知道自己的丈夫被杀之后心里非常的高兴又兴奋但是呢她强忍着，尽最大的努力表现出悲伤大哭的样子但全程呢没有一滴眼泪，没有办法，实在是挤不出来呀。而当时的警察看到达利亚的那个熊样子也是强忍着不笑场。最后呢，得知真相之后达利亚知道自己完蛋了，她恳求丈夫但是迈克尔已经对她死了心了。但是呢，丈夫还是将事情告诉了达利亚的母亲，由达利亚的母亲帮她来找律师。之后呢，达利亚被保释了出来，只能待在她母亲家里等待她的是法庭的审判。那么问题来了这个达利亚为什么要杀害自己的丈夫呢？她的作案动机是什么呢？达利亚当时是27岁中学的时候，达利亚一家搬到了伯因顿海滩。她长相甜美，善于交际，她想赚快钱，但是呢自己又没有那个本事。毕业之后呢，从事特殊职业她遇到迈克尔的时候，发现迈克尔有钱有房有车。后来呢和迈克尔结婚，但实际上呢达利亚并不爱迈克尔，她真正爱的人是一名叫斯坦利的男子。达利亚和斯坦利原计划是把迈克尔送回监狱这样呢迈克尔的钱全部就属于他们了。刚结婚没多久，迈克尔曾经就给达利亚转了$10万，让他转给律师。通过律师呢，迈克尔提前还清股票诈骗的债务，那么呢，他就能提前完成缓刑期。但是后来迈克尔发现律师并没有收到这笔钱。达利亚解释说自己怀孕了钱被拿去到医院里检查了，但实际上呢，达利亚并没有怀孕。后来呢，有2次迈克尔的车上莫名就出现了违禁品，并且还有人举报他。第一次呢，迈克尔提前发现然后就将违禁品给扔掉了。第二次呢，警察在他车中发现了违禁品，但是呢，因为违禁品的塑料袋上没有发现迈克尔的指纹，所以迈克尔没有被捕。要知道迈克尔还在缓刑期，如果被坐实藏匿违禁品那肯定会被关回监狱的。
既然没有把迈克尔关进监狱，达利亚呢又打起了房产的主意。他说服迈克尔将房产过户到自己的名下，但是呢，迈克尔也留了一手。这房子虽然过户到了达利亚的名下，但是呢，出售房产的话，需要夫妻2个人共同签字，也就是说，一个人没法卖房子。这一个接一个的计划失败，这让达利亚非常的愤怒啊！一个疯狂的想法在达利亚的心里冒了出来，那就是让丈夫迈克尔从这个世界上消失。这样呢，他所有的财产就顺理成章了归妻子达利亚所有了。后来警察调取了达利亚和他的情人斯坦利的聊天记录，聊天记录里2个人除了在谈情说爱之外就是在密谋着怎样毁掉迈克尔。后来在法庭上，这些聊天记录也就成为了重要的证据了。2011年，法庭对此案进行了审理。法庭上呢，警方拿出了大量的证据包括录制的那些视频，可以说是铁证如山了。辩方呢提出了一个有趣的说法，辩方律师说，达利亚早就知道被拍摄了，她是故意配合丈夫演戏的。原因呢是达利亚知道丈夫想出名，所以才配合演戏，但当时说的那些都不是真的这就有意思了。难道她和老情人那些聊天记录也是在演戏吗？那么这个戏演的也太久了，这完全是不合理的。最终呢，法院判达利亚20年监禁。达利亚不服判决，提起上诉。2014年，法院以陪审团选择不当为由驳回了定罪。2016年重新审理当中呢，辩护律师转而攻击警方与真人秀节目合作认为这种钓鱼执法只是为了节目的效果，违反了执法的正常程序。这一策略起了作用，陪审团陷入了僵局，最后呢也没有审判出什么结果。在此期间呢，被软禁在母亲家的达利亚生了一个孩子，但是孩子的父亲到底是谁，孩子他妈也搞不清楚。直到2017年第3次庭审，法院驳回了警方行为不当的指控强调警方实际上呢是挽救了迈克尔的生命。陪审团仅用了90分钟就达成了一致裁定达利亚教唆1级谋杀罪成立，被判处了16年的监禁。目前呢，达利亚还在佛罗里达州的洛厄尔女子监狱服刑据报道呢，她在监狱中过得还不错，领导了一个圣经学习小组，因为表现良好而受到了尊重。她时常呢会想念自己的儿子，希望早日出狱，能够与孩子团聚。另一边，迈克尔离婚之后也认识了新的女朋友，并且重新组建了家庭，开始了新的生活。我们希望他这一次能擦亮他的眼睛吧。好了，以上呢就是今天的所有内容了，感谢收看，别忘点赞，我们下期再见。